辽 K 是哪的车牌？辽 K 是辽宁省辽阳市的车牌号码。辽阳位于辽宁省中部，东临本溪市、凤城市、岫岩满族自治县，南界鞍山市、海城市，西接辽中县、台安县，北依沈阳市。辽阳有着非常悠久的历史，据考古发现，远在六七千年前，辽阳地区就有人类在这里繁衍生息。辽阳也是东北地区最早的城市。辽阳有着非常丰富的矿产资源，其中石油、天然气、硅石、白云母等矿产资源位居省内第一，是全国矿产资源开发较早的地区之一。辽阳有着许多著名的历史人文景观和风景区，其中风光旖旎的合火沟自然风景区和白塔公园非常出名。